PS， 我们又见面了。今天我们的首座小课堂刚好迎来了圣诞节和元旦，在这里要首先祝大家圣诞快乐和元旦快乐。当然了，今天不能是这个造型，总得对得起新的一年嘛。所以我们今天即将登场的就是琪琪。好的啊，这个也不知道为什么今天会打扮成这个样子，加了颜色的假发啊，戴了眼镜，布置了一下 Miles 的一个大背景。当然了，万年不变的就是我们首座小课堂上经常会出现的这个不知道叫什么的东东啊。今天出现了三种颜色，红、绿和白，就是印证了我们的圣诞主题。然后呢，今天要给大家做什么东西呢？首先跟大家展示一下，一定在你生活里面陌生的姜糖饼干。因为上次给大家发了一个 OTD 的穿搭风格，有很多朋友给我做了不同的衣服的种类嘛，颜色千奇百怪，五花八门。那今天呢，我们就要在这种空白的姜糖饼干上面给它穿上衣服啊，画上好看的表情啊。当然好像只有这么一个是人形的，没关系，我们说时迟那时快，现在就开始吧。首先嘛，我觉得这个参考一下这个上面，你还是尽量用白色。哎，怎么这么细？啊，不负众望，不负众望，果然手作小达人的名字不能白叫。他好像有点湿了呀。是稀吧？对，稀。跟我这个就是，跟我现在这个头发颜色还蛮像的。干住。开口有点大。好丑，很丑，人家怎么画的这么好看？人就是一上来就翻车的节奏吗？这还没有，我的天哪，这主要是每一次的东西啊都不一样。手作最怕的是什么？怕的就是不熟练。所以呢，虽然我在这方面还比较有天赋，但是也是需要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比方说现在，也不知道这个是加什么东西。因为暂时还没给他加入的传神的那个东西。真丑！哎，你好，为什么你把灯对着自己的？你把它拍它，它打灯就很亮，就爆了。哎，太丑！我以为这次会很，就是很顺利。我期待。或者是，很好看，等会儿，或者它很好看，因为人家做的这个确实还蛮好看的。我的手机怎么样？真的是好看。有点期待啊。不是一般的丑。这个特别像五仁月饼里边的那个红丝儿和绿丝儿，拿着纸盒跑那么一手。哎，怎么还躺下？他仿佛受伤了。这个从色彩丰富性上来说，还是略胜一筹的。当然从这个，绘画的精心程度上来讲，毕竟我们选择了最难的纯手工打造。而且没有开模。你看，他这个做的好，是因为他留下了就是孔隙。然后有压纹，所以你再用另外一个颜色去给它弄的时候，它就会能够沉浸在里面。所以下一个我准备先给它开个模。经过第一个失败之后呢，我们要善于去总结一下经验。第一个做的不好的原因是因为它太光滑太平整，没有那个凹进去的那个部分，所以不太适合进行上色的处理。所以接下来这个我会先徒手给它做一个大概的形状出来，包括它眉毛的位置啊。你这样徒手弄了谁吃？我去，这不是一个工艺品吗？这不是食品。那、哎、你找个哎小勺什么之类的，对吧？小勺，刀，哎小刀，对。经过这个，经过第一个失败之后嘞，我大概发现了我们问题所在哈，就是因为这个平面太光滑，太过于平整，所以没有那个凹进去的部分进行颜料的填补。所以接下来这个我会进行尝试，先用小的工具给它做一个大概其的开孔的处理，这样的话才会更方便去上色和给它做出来一个大概其的造型。
我仿佛在刻印章。你要不要给你的孩子起个名字？小 M， 果然不一样。一会儿我再给你们找。不，先不看，先看，别着急。这个明显做的比上一个要好一点。希望你后四个乘胜追击。一定可以的 ，I trust。好了，毕竟明年是虎年，对吧？所以呢，我决定做一个牛。是不是明显比上一个要做的稍微好了一些？不太明显。其实他会，因为他眼睛是有凸起的，会有明显，更加传血，不是明显，那是勾勒出来的形状。会有鼻血？没有鼻血。我们进行一下对比啊，虽然我只有三个颜色，但是我尽量让色彩变得更加。为什么还是那么丑？为什么还是那么丑？他叫牛牛。开始个落，笑到画面失焦。一定是因为这顶假发的问题，上帝遮住了联网线开。为了证明他真的是个降头饼干，我买了吃。嗯，还不错哎。那透明的好吃吗？透明的没什么味儿。露露的鼻血不太好吃。A few moments later， 我们继续。我偶像，这样。会怕这灯，然后忘记你。我有点对不起我偶像。我把它做成了披萨腰果花。你要问我有什么创意，彼此强迫症，密集恐惧症。好丑，怎么能这么丑呢？目前最好看的，真的假的？这是目前最好看的吗？你有多丑？你毕竟没票吧。这个丑但没有特点，想要丑但有一些特点。我靠牛牛一条。这叫什么名字？阿金。失败了三次了，这次不能再失败了。好了，这个应该说是迄今为止做的相对成功且速度最快的一个。它叫红星闪闪吗？它叫卫星。给镜头展示一下卫星，你的卫星。这个特别适合，你看，放在这个地方，其实不太好看，也不是很好看。这太稀了。嗯，是不是这里边最好看的一个？知道这什么意思吗？八块腹肌。这个是什么？木马。这不是帽子吗？这不是木马吗？这不是帽子吗？这是圣诞木马吗？这是圣诞帽。这不是个马吗？你看，跟我们魏老师戴的一模一样的。那就这样。它是镂空的。哎呦！完了，跟想象的不太一样啊。完了 ，barbecue 了。哎，这几年没一个成功的。哎呀，我现在觉得小 M 挺好。M 是什么？今天这个手作的课堂，就其实是想说什么，就是没事别瞎做。除了给别人带来开心之外，一无所有，滤镜全失，不如下期见吧。就大家除了手作之外，还想而你说女团我的，不可能。展示一下你的作品，我们做结束吧。这有什么好展示的？来介绍一下这每个作品的名字。小 M 啊，这是我第一个作品，非常传神的眼睛看着我。脸在哪儿？在绿色的位置。
牛牛啊，第二个大佐是豌豆，因为他跟豌豆，如果你只看那点啊，他跟豌豆长得很像，扁扁的，所以设计灵感来自于那个地方。然后每一颗结晶啊，预示着我们来年五谷丰登，越来越好。第四个呢是卫星，卫星就是一定要在正中间，因为它在我心里的位置非常重要。第五个呢，其实有好难说，实在太少了。再见吧，行。再见吧，下次见吧。其实明明要下线了，希望我们有缘还可以再见。明明要出差一段时间，对，一般就道别的时候都是比较伤感的，所以我们希望有机会可以再见。行，怎么？